健康、科普、动漫，撸给你看。慢阻肺就是脚气道和肺泡发生病变搞出来的鬼。一个好肺泡要具备哪些特质呢？够 Q 弹，吸气，肺泡变大；呼气，肺泡收缩有力气，让二氧化碳顺利离开人体。慢阻肺患者的肺泡又是啥光景？肺泡弹性差，吸气，大量的气体进入肺泡，把肺泡撑得圆鼓鼓的；呼气，肺泡表示没劲啊，于是肺泡压根儿就没缩小多少。二氧化碳差了那点滚出去的动力，滞留在肺泡里，再加上小气道又窄又脏，勉强冲出去的那点气体也要在这里排队等待通过。被滞留在肺泡中的气体越来越多，肺泡就越来越大，砰的一声，肺泡爆了，几个肺泡就合成了一个大大的肺泡泡。小气道里痰液垃圾脏兮兮，再加上肺泡这样胀鼓鼓，这就是慢阻肺了。